欢迎来到商业财经频道。当你不敢花钱，华尔街却在买金。过去3年，有句话我们听到耳朵都起茧了，通胀是暂时的，可现实啪啪打脸。2025年6月，美国 CPI 同比3.4%，核心通胀依旧高位横盘，远远没有市场想象的回归目标区间。而与之相反的是，老百姓的日子越过越紧。你可能发现自己越来越不敢花钱，一杯咖啡，一张电影票，一次聚餐都得精打细算，消费降级成为时代的底色。但此时此刻，华尔街却在悄悄买入黄金。为什么？黄金不是抗通胀的神器，怎么会在消费降级中走红？难道它真能成为下一个安全港？答案是，黄金的角色变了，它不再只是对抗物价上涨的对冲工具，而是对整个信用体系信心崩塌的反应。它的受欢迎程度其实反映的不是经济繁荣，而是信任的瓦解。数据击穿幻想，通胀没走，生活降级才是真相。让我们看看现实。项目2024年6月、2025年6月涨幅 CPI 美国 3.2%、3.4% 加 0.2%， 核心 CPI 3.6%、3.5%到 0.1%， 结构僵硬。麦当劳汉堡均价 6.21美元、7.42美元加 19.5%。奢侈餐饮消费额23，高盛数据。信用卡余额中位数7110美元、8930美元加 25.6%。这些数字背后的现实是，老百姓的负债率升高了，人们越来越不敢消费，工资涨不过物价。这不是经济复苏，这是滞胀焦虑。而黄金正是在这种宏观矛盾中重新被定义。黄金的角色变了，它正在成为避险货币 2.0。我们曾经默认美元是最硬的货币，可2025年上半年以来，美元指数从106滑落至近95，什么概念？不是贬值，而是信任滑坡。机构们发现，美元、债券、现金都靠央行维持，但黄金它不靠任何中央政府的嘴，它自己说话。于是它成了系统不安时代的保险资产，不是高风险对冲，而是长期抗脆弱；不是短期交易，而是战略压仓；不是金融商品，而是信用的庇护所。说得更直白一点，当你的信任在瓦解，你会抓住能带来安全感的任何锚。黄金恰好就是那个锚。华尔街买了什么？内幕调仓大曝光，来看几个具体操作。1. 高盛最新季度报告，把黄金年末预测从3美元200调高至3650美元。2. 美银全球资产配置中，黄金比例首次超过科技股，达 12%。3. 桥水基金悄悄增持黄金 ETF 至14亿美元，占比创下3年新高。4. BlackRock 发布内部报告称，黄金在未来2年将成为防御型资金主仓，不只是嘴上说，而是用脚投票。资金的流动比任何言论都真实。还有一个细节被忽略，2025年 Q2 全球黄金 ETF 资金流入突破420亿美元，是2011年金融危机以来单季度最高。这不是买涨，而是买安全。消费降级时代，黄金为什么更值钱？逻辑是这样的，消费降级，收入不稳，信用下降，对未来焦虑上升，资产结构重构，黄金地位上升。一句话总结，人越穷，越希望有东西能守住底线。就像瑞幸卖9.9咖啡，黄金在很多国家成为家庭储备品。中国2025上半年，实物黄金消费同比上涨 28%。印度传统金饰销售创下5年新高。欧洲黄金珠宝线上购买率首次超越奢侈品牌包包，这说明什么？消费降级不是放弃消费，而是换消费。黄金变成了保值品加身份品加心理安慰。普通人怎么买黄金？别再搞错方式了，你不是基金经理，也不是交易所大户，那你怎么买？怎么配？我给你3种情况。1. 保守型，实物金条 30%， 数字黄金账户 20%， 剩下现金流自由度最大。2. 稳健型，黄金 ETF GLD EO 40%， 黄金矿业股如 GDX 30%， 储蓄类国债对冲波动 30%。 3. 激进型，杠杆 ETF Eagle 黄金期货 10%到15%， 黄金看涨期权事件博弈型 10%， 剩下留仓位做灵活调整。总原则只有一句，仓位是留给自己冷静的空间。为什么说黄金不是投机？它是慢安全。投机靠速度，
黄金靠深度。黄金的上涨不是情绪波段，而是信任逻辑。它的涨幅也许比不上 AI 概念股，但它涨的是全世界不信你之后我还在的共识。它不会告诉你明天暴富，但它会保证你在5年后不会一贫如洗。巴菲特说，不确定时刻，不要指望市场能善待你。而黄金就是在市场不善待你时，唯一不会抽你脸的资产。美元地位下滑，黄金上位是必然。我们别光盯着美联储说什么，要看全世界在做什么。中国央行连续18个月增持黄金储备，沙特将石油交易部分改为非美元结算，巴西加印度推动金本位跨境结算联盟。IMF 数据显示，黄金作为储备货币的比重自2022年已提升超 30%。黄金正在全球金融系统中悄悄从工具变主角。美元不崩，但黄金在崛起。换句话说，黄金不是替代美元，而是在美元信任递减时自动上位的系统保险机制。未来怎么走？金价有望冲击3900美元。高盛内部分析模型显示，若美联储在2025年底开始降息，全球主要央行仍维持黄金储备扩张，美债收益率继续弱化，金价将在2026年 QE 前触及3美元、900、4000美元区间。当然，短期内仍会有回调，但趋势线已经不再是价格的技术线，而是全球信任结构的地基曲线。你得看长期，而不是只盯着下周。黄金不是涨幅，是信仰的对冲。一句话总结今天，黄金正在成为这个时代的不安定解药，不是报复工具，而是不信市场时我还想活的资产。你可以不重仓黄金，但你不能对它毫无准备。在系统性信任逐步流失的时代，它就是最后一张保命底牌。所以你要问自己一句，如果未来全乱了，你还剩下什么是可以相信的？也许那一块静静放在抽屉里不起眼的金条就是答案。别忘了点赞、订阅商业财经频道，开启深度认知之旅，期待下集。